今天老婆炖了一个乌鸡。再玩一次。泡了点水，这椰子水满满的，倒锅里。我要了。太棒了！一个够不够呢？够了，再加点水就行。把这个椰肉挖出来，外面风很大。我的女儿今天有些咳嗽，在吃橘子呢，希望她早点好起来。再吃一个橘子吧。啥？再吃一个橘子。不要。妈妈给你做个鸡汤喝，喝了就好。我们来找几个红枣。小的，大的小。哦 ，OK， 还有小少的 OK。这少的不新鲜了，椰子汁放里，再加上水。啥？你做的什么？别踩在地上啊！那为什么自己脱鞋来呀？好。看，把椰子放进去。啊，好多啊！你要不要吃一块？不要了。枣，红枣，一会儿加点枸杞。你看。开始。椰子肉太漂亮了，赶上白肉片了。我给女儿打印一个迷宫，哎，这个怎么样？小蜜蜂这个。可以。哇，好多。这个可以。这很难啊。我会这个，我会这个。你可以，保存一下。害怕打印机，打印机打印的时候，它会藏在桌子底下。好了。没声音。一会儿画完了再来找我，我再给你。打一打。对，我再给你打印一个2瓣藕片，还有炸的辣椒油。你要蘸那个，你要蘸酱汁吗？不用蘸的。有机枸杞。看，真是。拿个碗泡5分钟，够了吧？够了。错咋办？一会儿你可以再打印一个嘛。我可以再打印一个，你就走吧，走错我可以再给你打印一个。哦，还有汤，快喝汤吧，好吗？不要喝橙汁了。我想喝橙汁。OK。妈妈。嗯。我起了我的那你不可能躺着吃吧？你尝一口好喝吗？好喝，像椰子汁儿似的。我晕了，我不想去拿了。你直接喝嘛。黑鸡。鸡腿。鸡腿怎么黑了？它本来就是黑的鸡，不是鸡腿黑了。你没见过吗？喝汤喝。把这个你的鸡肉放在你的碗里看一下。
椰子肉，就算。哪椰子肉啊？这白色的椰子肉，是吗？等会儿。尝这桶好。妈妈给我们做了这么多菜。估计这俩菜更符合你的口味。这挺符合的，挺好吃的。我来尝尝鸡肉。这个鸡肉炖很烂的，很好吃。我没给你鸡皮啊，你可以放心的吃。炸一小。他不敢吃。一会儿就敢了。它就是这样颜色，这样颜色的更有营养一些，你试一下。我这块糖，糖吃的这就个里面很好了。好像里边有个硬的东西。就是感冒。对。带我们去公园锻炼会，他也没地儿给去，要去的话，有病怕我们去小学公园，或者另一个公园。那风很大，你是风大吗？我们一会儿去柏林特帽，你去不去？他不发烧，我们再去。好像有点热。一会儿量一量。38.5。发烧了。对。哎，发烧了，小朋友。是要戴口罩去。不行就明天带他去医院看。医院都没必要吧？万一感染那个叫什么呼吸道合胞病毒咋办？啊，那个时候要带医院去看的是吗？其实也带医院去也没什么办法，就是没有药可以吃。自愈呗，这玩意儿。小孩儿太可怜了。要不要去猫了？去不了了。去。你怎么去？戴口罩去。好。一会儿给你吃退烧药的。我们一会儿买点药回来。可以。再吃点饭。好可怜，晚上睡也睡不好。没有胃口了。大半夜出门，去买一点东西去。我们又来到了柏林特帽。这地有好多圣诞树啊，真漂亮。圣诞森林这是。这个多少钱一棵树啊？你看看这有799。哇，799这个一棵树。这是个大的 Switch。Down A to accelerate. Page that has the games that you want to look at. Diabetes.org/projectpower. 给女儿买点治疗咳嗽的药，她现在还是很咳嗽。As you pursue your bachelor's degree at CVS Health, we offer a 9-week retail management summer internship program in select markets for our juniors. 我好想坐下呀。你是没劲儿是吗？是不是？一会儿我背你回去，回到车里。你背我的吗？现在背你啊？好。我的女儿在布置圣诞老人，她虽然生病了，但她没有休息。好。你别扶啊，你一扶就坏。哎，撒开，快来撒开。
了，就一下了。你别等。